海拔5000多米的青藏高原，一场多兵种全要素山地进攻演练正在进行。经过6个小时远程机动的官兵刚刚进入演习地域，随即投入战斗。在火力掩护下，突击分队向敌方前沿阵地发起冲击。面对坚固的防御工事和猛烈的火力反击，突击分队申请炮兵群对敌阵地实施炮火压制。炮兵群迅速组织对4788高地顶部实施火力压制，掩护前沿攻击群发起冲击。向右零点，走！炮火出膛，利箭出鞘，多个炮种联合对目标进行火力覆盖，将数座地堡摧毁。随后，爆破组前出，对障碍物逐一排除，开辟进攻通路。全队分2路组队，迅速通过通路。突击分队迅速通过通路，运用重机枪、火箭筒、迫击炮不间断展开攻击。与此同时，防空雷达搜索锁定敌方空中目标，引导高射炮群展开抗击，将敌机悉数击落。各处交接户向我地堡靠近。在火力掩护下，各突击分队交替掩护，向敌方阵地实施合围。此次全要素全员额的实兵实弹演练连续11个小时不间断实施，官兵们在高寒缺氧的条件下完成了10多个科目的训练，部队多兵种火力协同打击能力得到检验。